这回土豆下来了，天天吃土豆。哎，还没到时候。土豆不小啊。不小。再薅一颗。再薅一颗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土豆这功夫好吃。也不多。今天我妈炖鸡肉，我大姐拿的小鸡子，肉好，哎不，肉白，都肉了，一大盆肉，大姐都没舍得吃，我妈拿来了，搞点老酱，炒菜就冒烟，拿跟前咔嚓咔嚓就行，一碰都掉，这皮儿可薄了，炒点大葱。刚才晴天，这阵要下雨了，打雷了，小不了了。这是北边阴天呢，这是南边还晴天呢。那大姑娘，这样一个，逮逮好了。烤点大蒜。下雨了，这雨下老大了，下雹子了，可大的了，这大雹子，噼里啪啦的，把土豆切了。在鸡肉里头，揭锅了，鸡肉炖土豆，搁这，老香了，一大盆，开饭了，老铁们，今天我妈炖的鸡肉炖土豆，我大姐拿的小鸡子，还有自个儿家大蒜，大米饭。